你个蛋嘛，看你搞成那个样子哟！滚！你等我锤子，让锤子将我抓出去哦！人家就是寄给你尝味道，想你是他背日梦哦！哼，我就后个消息，你给我老实点，不要动我蛋哈！嗯？哎呀！不要开玩笑噻！我不是脑壳不聪明，但用起来还是拿对手的。啊，真香！我那个给贝贝敲